独家镜头要带您看到是谢和弦哀告偷人曲子，判赔39万元。我的爱是门口，让你即刻忍不住拥有。谢和弦去年改编旧作《够爱》，在歌名里加上2.0当新歌发行，却爆发了版权争议。有图有真相，多年前偶像剧《终极一家》这段现场演出，台上主唱由谢和弦担任，吉他手是东城卫的团长陈德修，播出时也注明作词人 Arco 谢和弦，作曲人东城卫修就是陈德修。但13年后新版 MV 中，词曲创作者居然都变谢和弦，他因此被骂不尊重原创者。今天我被人家说我侵权，但是这首歌 Hello 他们是我写的，我还要被人家告，被人家说是我侵权，我这个气我吞不下去。谢和弦主张词曲都是他一手包办，当年配合公司要求让给陈德修挂名，不过被告上法院后，他无法证明这段过程，还遭到法官打脸。只要能够拿出更原始的创作，那实际上创作的时间点高于他这个写成他自己是作词作曲者的时间，就可以推翻他了。法官依据当年的专辑歌词本认定陈德修才是作曲者，谢和弦上传歌曲 MV 在付费音乐平台上架，并宣称自己作曲，各赔10万。受访时又说一次要赔5万。两度在演唱会表演《够爱》，外加其中一次当众骂陈德修脏话，再赔4万，合计判赔39万元，还得登报澄清，可说惨败。我的爱只能够让你一个。陈德修原本与谢和弦是一起聊音乐的好朋友，却为了共同创作的心血撕破脸，对簿公堂。记者刘松林、田仁祥台北报道。